和犀牛点两天。再摇篮一二三，跳龙，快点动！亲爱的丽文，亲爱的老婆，谢谢你五年多一路走来这么的始终如一，也谢谢你在生活上一切的贴心、一切的细心以及对我的照顾。五年多来你不曾有变过，虽然我们目前经济状况不是非常好，但是你都很认真的工作，也不曾会抱怨这些事情。我很开心可以跟你生活的每一天，虽然很平凡，但是都很幸福。也很开心每一天回到家之后看到你可爱的笑容。希望未来每一天我们会越来越好，加油。然后恭喜你们已经结婚了。那我知道你们其实最喜欢的应该就是到处去各个国家玩，记得之后要记得揪我们。你以为我有话对你说吗？没有，只是想浪费你10秒钟。